最近的 AI 圈子啊，说实话已经不能用卷来形容了，简直就是神仙打架。大家回想一下，1年前甚至半年前 ，OpenAI 还是那个独孤求败的神，但最近这几个月啊，风水轮流转 ，Google 真的杀疯了，尤其是 Gemini 系列，还有被大家戏称为大香蕉的 Nano Banana Pro， 在生图领域啊，几乎是把 OpenAI 放在地上摩擦。就在所有人都以为 OpenAI 要在图像生成领域装死到底的时候，前几天啊 Sam Altman 终于坐不住了，没有任何预热，也没有发布会，直接半夜突袭，把全新的图像生成模型 GPT Image 1.5 给搬上来了。注意啊，是1.5，不是2.0，这个命名啊就很有意思，期待着一种过渡期的谨慎，又透着一种我必须要发点什么回应一下的感觉。官方啊称这次速度提升了4倍，精准编辑能力史诗级加强，甚至 API 价格还降了20%。但 OpenAI 这次到底是王者归来，还是面对 Google 的步步紧逼做了一次徒劳的挣扎？今天这期视频，我将在不同场景实测2款产品的真实效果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 PK。在进入对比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这次 OpenAI 在产品体验上做了哪些改动。那这一点我必须要夸一下 OpenAI 在做 C 端产品的交互上，确实还是比 Google 的工程师思维要细腻那么一点。我们现在打开 ChatGPT 啊，应该能发现侧边栏多了一个入口，就叫图片。点进去以后啊，这个界面设计怎么说呢，就是非常粉嫩。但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它终于不再是一个冷冰冰的对话框了，它内置了一个专门的画图空间，预设了大量的风格滤镜，比如什么3D 玩偶、绒毛玩具、涂鸦、糖霜饼干等等。你不需要绞尽脑汁去想那些复杂的 prompt， 直接点一个风格，然后上传你的照片，它就能直接生成。这个木子是不是很可爱？而且啊，它还搞了一些快捷指令，比如创建专业产品照片、制作职场照等等。这种交互逻辑明显就是想要降低门槛，让那些不懂提示词的普通用户呢也可以玩得起来。那相比之下 Nano Banana Pro 用起来的确没有那么傻瓜化，而且呢，我用同样的图片，然后借用 GPT 的提示词，在 Nano Banana 里再生成，效果也没有 GPT 的好。我觉得 GPT 还是针对它列出来的这些效果做了更精细的调整的。在应用性这一块呢 ，OpenAI 这次算是扳回一城。但是啊，界面再好看，那只是面子，生成的图片行不行啊，才是里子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见证真相的时刻。我把这次测试呢分成了4个维度：信息准确性，也就是文字渲染；真实质感；精准编辑能力；以及世界知识和逻辑。我们先来测一个最硬核的信息准确性和文字渲染，这可是现在多模态模型的兵家必争之地。那我们先来测试一下各家比较擅长的英文长文本排版。那结果出来了，我们首先看错别字，2家都是满分，没有拼写错误。但是大家注意看字体 ，ChatGPT 的这个字啊，虽然是手写，但每个字母的间距啊太完美了，有一种明显的电脑字体模拟手写的僵硬感。反观 Nano Banana Pro 呢，它的字体啊有轻微的连笔和粗细变化，而且还加了纸的褶皱感，以及被磁铁吸在冰箱上的感觉，更加真实。仔细看，冰箱上还有人的倒影和指纹。这一轮细节决定成败 ，Nano Banana 完胜。第2轮测试呢是做一个夜市的中文菜单，英文的文字渲染，现在大部分的模型其实都做得还不错了。那么中文的效果怎么样呢？那我呢是给出了这样的一段 prompt， 我们来一起看一下结果。那说实话，2张图在识字率上都让我很惊讶，都是全部正确的，没有出现那种鬼画符。但在对海报这个概念的理解上 ，ChatGPT 这次反而是更胜一筹。ChatGPT 啊自动选择了竖构图，这更符合菜单的阅读习惯。而且啊，它把霓虹灯的字体做成了那种老式灯管的质感，而 Nano Banana 感觉更像是一个游戏的概念插画，而不是一张用来点菜的菜单。所以啊，这一轮从设计美学的角度来说呢，我是站 ChatGPT 的。第3轮测试啊是复杂长文本中文。那刚才这轮测试呢，大家对中文的知识度啊都非常好。那为了决出胜负啊，我加大难度给了一大段古诗，结果不出所料，全军覆没。无论是 Nano Banana 还是 GPT 都无法在一张图里完整准确的把这几百个字写对，
但是呢，矮子里拔将军 Banana 的文本准确率大概是在80%左右，而 GPT 后面就开始胡编乱造了。不过有意思的是ChatGPT 虽然字写错了，但那个画面的意境，那种水墨晕染的感觉，我觉得审美是非常在线的。Banana 的字虽然对得多，但排版有点乱。这局呢，我觉得勉强算个平手 ，ChatGPT 略胜那么一丢丢。不得不说，长文本依然还是 AI 的噩梦。那第二局我们来对比真实的质感和光影，这也是大家吐槽 AI 图一眼假的重灾区。第一轮呢，我们测试泥泞的那种运动摄影图片，这2张图出来高下立判。首先，我们 prompt 里要求是低角度仰拍，这里只有 Nano Banana 是符合要求的。而且呢，我们要求画质是胶片质感，而 GPT 的画面整体锐度过高，光影过于清晰，导致它看起来更像是一张现代数码单反的摄影作品。所以这一轮呢，我觉得是 Nano Banana 赢了。第二轮测试是近距离的美食特写。说实话，这2张图出来真的很难选。从色彩上来说呢 ，ChatGPT 的饱和度更高，看着更有食欲，典型的广告大片的风格。而且它体现了芝士滴在手上这个细节。但是呢，如果你放大看那个咬口 ，Banana 的细节要更精准 ，GPT 的咬口就稍微有点平滑。而且呢 ，Banana 的背景展示更多一些，说明是在快餐店。不过这一轮我觉得2者都在90分以上，很难说谁更好。那第3轮测试就是复杂的光影人像。那这一轮我是更喜欢它的 Banana 的处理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它的氛围感。Banana 的画面里烟雾缭绕的感觉和光线的丁达尔效应融合得非常好，整个色调是压抑中透着故事感。ChatGPT 的这张怎么说呢？就是老人的这个皮肤有点红得过分了，导致有种 AI 的塑料感。因此整体来说，在追求极致的写实感这方面 ，Nano Banana Pro 还是稳稳地坐在了宝座上。第3局呢，就是精准编辑，画得好不如改得好。OpenAI 这次主打了它的编辑能力，但是具体效果到底怎么样，牛皮到底有没有吹过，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。首先第一轮我们就是测试装修风格的转换，我上传了这样的一张装修效果图，然后希望它把中间的灰色沙发换成一张棕色皮质沙发，其余保持不变。首先2者在保持不变的这个点上都做得很好，一致性都维持住了。不过整体来说呢，还是 Nano Banana 做得更好。这里沙发上的毯子都还是维持和原来一样的状态，而 GPT 的毯子就丢掉了半截，在沙发上的部分没有体现。第2轮我们测试人物主体的修改，主要呢是为了测试人物的一致性。比如我就让它给图中的这个模特去戴上一顶棒球帽，我们可以看到2边都做得很好，人物一致性也保持了，同时也把需要添加的帽子非常合理的加上去了。不过如果你仔细看的话，会发现 Nano Banana 的帽子细节更符合原图的角度和光影。相比来说呢 ，GPT 的帽子就加的比较僵硬。不过 GPT 有一个涂抹编辑的功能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比如我让它把帽子上的 logo 改成一只兔子，这是它给我的结果。由于 Nano Banana 没有涂抹编辑这个功能，所以我只能直接在对话框里告诉它。不过还好也能正常出图，而且2者对比，我会觉得 Nano Banana 的这个图案加了一些刺绣效果，和原图融合的更好。再进一步我们来改一下人物的表情，比如让原图变成生气的表情，那我觉得这个对比就明显很多了。GPT 的这个表情非常僵硬，感觉很假，还是 Nano Banana 的比较自然。第3轮呢，我们去测试复杂场景的一个物体移除，比如这是我拍的一张图，但后面有个人，我想把它 P 掉。我们来看一下 P 的效果，两边它都修得非常干净，墙壁纹理补全的也很不错。但是呢 ChatGPT 修完后的图整体色调好像被滤镜过了一遍，有点发灰，没有原图那么通透。Nano Banana 呢则完美保留了原图的色彩。所以这一轮 GPT 的 Image 1.5 虽然在交互功能上赢了，但在最终的出图质量上，不得不说Nano Banana 依然还是细节狂魔。最后呢，我们来测测 AI 生图的脑子，也就是逻辑和空间关系的处理。第一轮呢，我们测试具体的时间和数字。首先2者在数字的呈现上都完全没毛病。不过 GPT 的这张图呢，相对来说更符合俯视图的要求。Nano Banana 已经有点带侧拍的效果了，但是 GPT 包括像屏幕上的图标以及背景的桌面都显得过于光滑了，所以导致 AI 感会比较重。第2轮呢，我们测试一个复杂的空间嵌套效果。首先这2张图片的这个物理逻辑展示的都完全没问题，包括苹果在玻璃立方体的倒影、苹果表面的高光、环境色反射、木箱阴影等等都展现得很好。唯一不足的可能就是 GPT 的评
苹果有点略红，而 Nano Banana 这个叶子显得有点假，但都瑕不掩瑜，都很棒。第3轮是一个逻辑陷阱，让它画5只猫，其中1只猫是蓝猫。那其实我们常说的蓝猫指的是英短蓝猫，真实颜色呢还是灰色的，但 ChatGPT 就直接理解成阿凡达的那种蓝色，真的给我画了一只像染了蓝色的猫。那还好 Nano Banana 发挥稳定，生成了一只标准的英短蓝猫，逻辑完美。这一下这个差距就又出来了。好，经过了这4轮惨烈的厮杀，我们的结果也大概出来了。那 OpenAI 这次发布的 GPT Image 1.5，你说它强吗？确实也蛮强的，生成速度的确是快了很多。编辑功能呢，也让我减少了过去抽盲盒的时间，可以说是一个非常棒的生产力工具。但是如果你问我它有没有打败 Google 的 Nano Banana Pro， 我的答案是没有，甚至在硬指标上还是有差距的。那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 GPT 的 Image 1.5还是 Nano Banana Pro 呢？欢迎在评论区里告诉我哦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是木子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